黄风谷怎会有这种败类？偏偏筑基丹还落在他手里，此人当真该杀。但是，他修为在我之上，怕是打不过。这可是合欢丸2级妖兽的银毒所炼。来。 我可真想看看师妹一会儿会变成什么样子。嗯，我说道友，看了这么久，该现身了吧？原来是你啊！早就想找机会除掉你，自己送上门来了。只能打了。 没想到你不但是个小偷，还是个淫贼啊！逢场术。没用的，此期以中阶灵石驱动，灵力用之不竭。你的法器还没祭炼完全，只能当寻常兵器乱挥，还想跟我斗？人形符。 不愧是50灵石一张的高级货呀，瞬间就能提速至此。谢谢提醒，原来当正常兵器用就好了。这不是我那枚吗？盒子都没换。 原来姓叶的卖给了他，筑基丹总算是物归原主了。这另一颗就当做是报酬吧。
铁丝重啊！你的衣服，你的衣服开了，你的衣服开了，把你的衣服穿上，快！那个坏蛋给你下药了，你醒醒，醒醒！师姐。 少主，少主，咱啥时候出征哎？别总着急啊！这越国旗派里边烂马齐糟一锅粥，咱虎了吧唧就这么上了，得折多少人？少主恕罪啊！但是恁姑半个月头里都已经进军讲过了，若是被他抢了先，少主的处境恐怕得更加的不得劲呐。 那确实，我姑这人确实虎，但我比较善用巧劲儿，也借这机会给我爹瞅明白了，这鬼灵门以后得给谁。那恁想咋着呀？一动别动，一动不动。少主，不可越过来噻。指定得去啊！咱仨人够了，都咱3个，大军不去了。 你们都在等谁呢？我在这儿呢。师祖，拜会师祖。来的人还挺多。哎，你们都做好送死的准备了吗？ 所以啊，若是你们没有拿出必死的决心，老夫奉劝你们赶紧回去啊，以免你们的先途到此为止。那当然了，若是听到老夫的话，你们依然有决心，可以站出来，我看看都有谁。 快点！哎，那还差1个名额。这样吧，我数3个数。1，嚯，会抢跑了。你一个炼气11层的也敢去送死啊？禀师祖，弟子资质差，没那么多时间等60年，望师祖成全。不错，有个性，我喜欢。啊，就是资质差了点啊。行了，你们这些人回去。施主，那您说了这么多，到底哪类人活下来的最多呀？ 自然是第3类，真正的高手。错，是第1类。啊，第一类人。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能进禁地的哪一个不是身怀绝技啊？但若是不够谨慎，再厉害的人，也只有身死道消的下场。而那些实力最弱的呢，因为早早认清了现实，反而能够成为最容易全身而退的人。 藏巧于拙，用晦而明。没想到，当初莫大夫教我的一切，在修仙界依旧适用。碾压花道屋，碾压上过灵上山，驱剑门，横扫驱剑门。好了，经人可嘉。但是我还是那句话，活着回来最重要。是。岳阳宝珠是本门先辈为禁地之行所制，它不仅可以绽放奇光，
还可以克制各种迷雾毒瘴。血色试炼中啊，有一个宝物，叫岳阳宝珠，光如日月。就是因为它在血色禁地中太过好用，被其他6派集体声讨。我们偃月宗不得不将宝物献出，成为7派共有之物。禁地之行后，原执掌宝珠的一派就要交出此物，只是今年又回到了我派手中。7派约定，只有在第4天才能打开岳阳宝珠。岳阳宝珠未出现的时候，你们暂时是安全的。当岳阳宝珠一出现，你们就要注意躲藏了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它的出现就是杀戮的信号。你想一下，如果你是花了3天，结果什么灵草都没采集到的人，在剩余的有限时间里，你会做什么？杀人夺宝。现在我要将岳阳宝珠交给你们其中一个人，燕如烟。弟子定不辱使命。我们虽然已经有了婚约，但我还是想跟你多培养些感情。没想到你还是不愿意和我接近。果然，你就是嫌弃我的出身不如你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么怕我呀？陆师兄，这边有人，小心点吧。你害羞的样子真可爱。这里没有旁人。又是他。陆师兄，你为什么总是找他麻烦？是他找我麻烦。他手里的筑基丹本应是我的。啊！韩立，给我站住！陆师兄，入谷以来，在下处处忍让，你为何还要这般咄咄逼人？明知故问，筑基丹还我，不然你就只能给这林子当肥料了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要怪就怪你拿了不配拿的东西。干什么？此事是我和他之间的恩怨，还请师叔不要插手。教你法术是让你跟同台称兄的吗？弟子入谷前在天雾台厮杀，九死一生才被谷中应予一枚筑基丹。这小子一来，直接靠圣仙令占了在下的名额，叫弟子如何不怒？筑基丹的归属是掌门和诸位长老们决定，你若是不服，也该去找他们说理。我就想要一个公平。世家大族看不起我就算了，他一个伪灵根的散修，凭什么也能骑到我的头上？你既然收取了谷中给你的补偿灵石，就不该再打筑基丹的主意。以后还会有再获得筑基丹的机会，到时再争取便是。陆师兄，走吧，别把事情闹大了。韩立，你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，我就不信次次有人替你撑腰。没事吧？
谢吴师叔。哎，他刚才有句话说的倒是没错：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你若想保存好这颗筑基丹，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尽快修炼到第13层，然后把它给吃了。这是唯一的办法。这筑基丹真的不该属于我吗？陆师兄，陆师兄，你冷静一点，陆师兄，陆师兄，你冷静一点。我哪里不冷静？你这样只会害了你自己。我拼命争取筑基丹，还不是为了你？只有尽快筑基，我才配得上你。陆，门内不是补偿了你300灵石吗？这么多，用不着来我这儿接任务了吧？那不叫补偿，那分明是抢。哼。师叔，我听人说，您有门路能弄到筑基丹。有倒是有，就是不便宜。不知道你舍不舍得灵石？300灵石，给你。300灵石，一点不给自己留。和筑基丹相比，灵石不值一提。回去等着吧。选一片你们喜欢的叶子吧。一会儿你们上去试试。黄风谷之大，凭你们的脚力，怕是10天也走不完。不会飞的人，在黄风谷根本无法立足。你们中的大多数人，恐怕只在梦里飞过。胆子小的，怕是连这样的梦都不敢做。这样的人，根本飞不起来。所谓修行，首先要打破内心的限制。鲲鹏能飞，人也可以飞，成天地之正，与6气之变，便可平虚御风。师祖，是只要相信自己可以飞，就真能飞？那我们修行之人，岂不成了痴心妄想之徒？能不能是一码事，行不行又是另一码事。别人行，不代表你也行；别人不行，更不代表你也不行。宠辱不惊，随心而动，这便是修行者所追求的境界。好了，道理都跟你们讲完了。飞过前面那座山，你们便算正式留在黄风谷了。心中有鲲鹏，就一定能飞起来。这也太慢了吧！这哪是鲲鹏啊，这分明就是昆虫啊！哎，那个圣仙令呢？这么好的机遇，不会无半点过人之处吧？确实可惜了那颗筑基丹了。不过他也不能说全无优点吧？可能是知道自己平庸，所以态度啊、韧性啊，都还是不错的。哎呀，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啊！照他这个资质，我怕是他到老死都用不上那颗筑基丹了。
是干什么？好风凭借力啊，是燕雀还是红骨？风里见吗？点回。眼睛不凡，装翻越海，人会离开。从今日开始，诸位修仙者，本轮大会由我们偃月宗代表7派主持。只要能通过灵根测试，便有机会被任意一派录用。天赋极佳者更有可能一次性获得多个门派的入门邀请，届时还将由参赛者进行选择。韩兄，没事吧？我跟你说啊，在咱们修仙界尊卑有别，低阶修士不能扫视高阶。上边那位可是结丹期的师祖啊，你千万不能用扫视的眼光看着他，啊！这就是结丹修士啊。是啊。入选的名额有限，还请各位好好把握。我想到了，金水火土4灵根，落选。韩兄，靠你了。小子，还没轮到你呢。看来你的灵根肯定是不怎么样啊。此人睚眦必报，修仙界怎么会有这样的货色？风系1灵根，通过。黄风谷，真无聊，简直是易如反掌。小剑。水土双灵根，通过。黄风谷，把球给他吧。木水火土4灵根，落选。你这才修就不通过，每个灵根凭18了。区伪灵根还敢来参加分县大会，真是不怕丢人现眼呐！就是。丢人现眼，哈哈。
木土双灵根，通过。你们下回知道我们了。郭显灵上山。这是今天最后一位通过测试的修仙者。没想到咱们两个倒成难兄难弟了。大家也不用气馁，这不是还有天舞台的比武吗？比武，比武就能通过了？即使是比武，我等散修和那些从小就泡在灵药罐子里长大的世家子弟比，又有何优势？难道咱们这些散修注定要被这些世家弟子欺压吗？我咽不下这口气呀！怎么说来说去都是这些话？其实也并非全无办法。贫道有一妙计，只不过需要倚仗各位的帮助。什么妙计呀，道长？我们都等不及了，你赶快说！又是散修，第几个了？回师祖，第7个。师祖，我在附近找到了这个燕，莫非是燕家宝？这些世家弟子专门以欺负散修为乐。行了，没查清楚前不要妄议。结界已开，如今山谷内汇聚了大量的散修和世家弟子，双方积怨已久，什么都有可能发生。雨儿、晴儿，你们再派些人手，就镇守在山谷中，在圣仙大会召开前，不能再有新的事端了。是。姑娘好眼力，这个镯子上面镶嵌的绿色宝石，乃是用2品双熟的眼睛所炼制，就是价格贵了点，500灵石。500？你怎么不去抢啊？你知不知道？好了，物以稀为贵，我爹一定喜欢。姑娘，这拿着。多谢姑娘。这，哎呀，此事也显灵了。站住！就是他们杀的刘道友。一派胡言！你这气的，筑基七修士居然给他当保镖，这姑娘什么来头？风师兄，谁让你们来的？七派有令，但凡闹事者，即刻逐出太南山山谷，取消考核资格。聂尔等是初犯，下不为例，速速离开。哎，他手里拿的那块，那可是偃月宗结丹七修士的腰牌。竹烟姑娘，南宫师祖有请。这是何意？难不成为了几个散修，你们偃月宗要为难我燕家宝？风师兄不得无礼，你们先退下，我去就回。行，走。今天什么日子啊？筑基修士给人当保镖，还见识了结丹期修士的腰牌。哦，这就叫一山更比一山高。我跟你说，韩兄，日后只要见到这样的人啊，掉头就跑才是上策。好，走吧。多谢多谢啊！二位，吴九指这个人虽然贪玩，但他没有恶意。若有冒犯，在下
愿替他向2位道歉。是啊，这俩人若不是伪君子，还不是2位小也肯定是烂好人，还是离他们远点。客气了，道长。在下万小山，这位是我兄弟韩立。这就把我名字暴露了。 2位道友一看就是来参加7派选拔的吧？我们青王会在附近包下了一片场地，正准备与那些散修共商选拔一事。2位若是有兴趣，不如一起吧。好啊。师祖，燕家堡的如烟小姐到了。燕家堡燕如烟拜见南宫师祖。 听说你来泰南，带了不少护卫。南宫师祖，别的世家如何我不清楚，但我可以保证，从进入泰南开始，我的侍卫就一刻不离地护着我。有散修失踪一事，绝对与燕家堡无关。你消息倒是灵通，但这个你要如何解释？这是在一位散修的尸体附近发现。师祖。 我的一名侍女从刚进入泰南开始，便被人盗走了令牌，这分明是有人栽赃。他回来了，还是2个人。 那个戴面具的是谁？口诀练得怎么样？您问的早了，还没到时间呢。世间这么大，无论到哪儿啊，为师总惦着你。莫大夫脸上的死气越来越重了。 真手。既然你欺瞒在先，我也没必要如实相告。第5层的厉害之处，就是可以操纵体内的真气强弱。如果修为控制在第3层，他就发现不了了。哼，早说过，别在我跟前耍小聪明。您打算怎么处置我？ 不错，不愧是我选中的人。现在还能够面不改色，不过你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1年之期还未到，可是已经这么久了，为什么你的修为还停留在第3层啊？我尽力了。你可知道？ 为师上次给你吃的是什么？先吃下这个。那药叫尸虫丸，或者那也不叫药，是某种秘法炮制而成的虫卵。吃下去之后会在体内潜伏下来，不过放心。 这段时间之内，你绝对安全。只要在1年之内按期吃我特制的解药，那么那个虫卵呢就会自动消融，不会留下任何隐患。否则的话呢，那个虫卵就会在体内吸收养分，孵化出壳。 然后把你的大大小小的内脏吃个精光，让你在痛不欲生当中折磨死去。啊！娘婿，后羕飞天，有消息了。怎么了？死了。这么快吗？娘亲，这怎么可？他回来了！啊，这么快！
只有他每天在那侍弄药草。看来莫大夫的医术，都传给了这个小哑巴。事办成了，暖阳宝玉，拿了吧。确实是独霸山庄欧阳家的传家玉佩。唉。 几位什么意思？想翻脸不认账啊？没有，只是事发突然，我们都没做好准备。准备什么？之前说好了，帮你办完事儿就把宝玉给我，这要准备多久啊10天。10天。我们原本推算，你和欧阳飞天至少要打10天。这10天是我们计划收割独霸山庄势力的关键。谁知道你1个时辰就杀了他，你把我们的计划全打乱了。你这也太快了。你们要我杀欧阳飞天，也没规定几天啊。再说了，你们发过誓的。对，我们是发过誓，我们是要你解决欧阳飞天这个大麻烦，就把暖阳宝玉送给你。可现在呢？ 这算哪门子解决呀？对呀，这旧麻烦走了，新麻烦又来了。欧阳飞天一死，不光金交会，这整个家园城都会大乱。我还收到风声，五色门今夜就会有动作。五色门，对，今夜，对。那要是五色门的人接管独霸山庄，那我们几个还有命活吗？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看来你不光杀了老爷，还要害死墨家满门呢。哎呀！ 我们这些孤儿寡母，你让我们怎么办？对呀，怎么办？我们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看你们是想赖账。我没想赖账。那怎么才能把宝玉给我？你留下。这不可能。 怎么不行啊？这暖阳宝玉啊，是我们墨家的传家之宝。哎，我们可商量好了，我们家3个姑娘都嫁给你。哎，暖阳宝玉那可就是陪嫁了，都是你的了，全都是。我还要去修仙呢。我们女儿那可是家园城的墨家三娇。我跟你说，多少人想高攀都高攀不上。你这一举多得，你知道吗？暖阳宝玉啊，也不是好歹的，太有福气了，是。你这一举两得呀！停！说完了吧？我来说，我不可能留下，你们换个条件。家园城还有恶人。 也不知道他们把暖阳宝玉藏在哪儿了。说我3个一起嫁给韩大哥。若是出手强夺，他们把东西毁了，可就棘手了。你这丫头，就说愿意不愿意吧。若是杀的都是恶人，那就当为民除害了。但也不能任由他们这样拖延下去。 是你的。你能听得到吗？这本医术精要是你爹近几年所出，
除了有影响我的药方，还有一些我的个人体会，希望对你有用。他说什么你都别相信，速速杀了他。元神最怕毒，就用之前你来对付老夫那玩意儿。在修仙界，有大家族做后盾，必定事半功倍。说。同样的话，你也跟莫大夫说过吧？那个丹佛所子，怎能配跟咱们相提并论呢？啊！也是，不过他托我给你带样东西。出来呀！出来！哎呦，他怕光。放我出去！你要干什么？放我出去！快点放我出去！你和莫大夫之间是怎么回事？我一点都不关心。我只想好好活着。我不害人，别人也休想害我。没有莫大夫的命令，这家伙果然是一动不动啊！这里应该是你喜欢的地方，不会有人打扰，因为没有人知道你已经不在人世了。师父，你就在这儿踏踏实实的睡吧。啊！老家伙，到死都不放过我。韩立徒弟，当你见到这封信，意味着老夫输了，你赢了，恭喜你。夺舍一事，实属无奈，时也命也，
老夫既已身死，便不谈谁对谁不对的大道理，徒增笑耳。至于你所中的魔影手之毒，为是给你留了些解药，足够压制数月了。但想要根治，只有用我家传的暖阳宝玉。韩烈，莫某一生行事，从不向人解释。成王败寇自有天定，然而我妻女与此事无关，相信你能做出自己的判断。你不是一直问我张铁去哪儿了吗？可惜这世间再无张铁了。我本不想杀他，可他知道了我的秘密。为师只得以他身躯炼制一具无魂无魄之魁，名为铁弩。此人魁心神尽灭，魂灵则动，龙血欲灭，人魁可愈。梦里有梦的碎片，鲜血落在水中天，此去经年步履流连，风景又浮现，难忘记不如怀念。总说往事都如烟，二愣子该走了。铁王，俺有病，俺爹跟牛叔借了3碗面给俺烙的。二愣子，要不你穿吧，你穿好看，你2件换着穿。时过境迁，世间魂魄，一曲终了，以后就叫你去混吧。回首已在山巅，遗忘了世界是昨天，是明天。莫大夫还真有不少秘籍，外面世道险恶，我得在离开神手谷之前，多学些法术傍身。长春宫，原来这便是那口诀的名字。怎么只有一半啊？隔空挪物，未知控物术。天眼术，则是一种能够观察人体内法力深厚程度的法术。当初那于子彤就是凭借此术，才能一眼看出我是第6层的嘛。不过，其中最难练的，当属这火弹术。此术若能掌握得当，威力也是最为惊人的。
小丘山中，野狼帮居然能打到七玄门来。九魂，我们跑！厉某打小就独来独往惯了，没想到竟然还能交到韩老弟这样的知己朋友。哥哥别的不敢说，论起打架来还从来没怕过谁。既然认了你做兄弟，若是有人敢欺负韩老弟，你就报出我的名字，厉飞羽。早晚有一天，我的名字会响彻天南大陆。厉飞羽，厉飞羽。你还会遇到坎坷，纵然寒风相送，重奏韩先生，纵然嘲笑说你我这凡人过坎，不觉已匆匆走过，却用一生引我刻入这苍穹夜色，星光已遁入银河，富有却理解在漩涡，命运跟随。这回是真的要走了。海丽，钓上一条鱼了！好大的鱼！来，生火劲儿！6年了，物是人非，都不在了。记着为师的话，活着才最要紧。若是不敌呀，就赶紧跑。记着了吧？别忘了自己的跟脚是个凡人。哪怕成了仙，也要活出点人的样子。想到你要去祸害那帮高高在上的仙人，老夫就想笑。明啊，就踏踏实实的去睡吧。凭什么只许仙家遨游天地？我等凡人就只能做井底之蛙。海丽，这世间许多好景色，你就替为师去看看吧。再见了，莫大夫。张帝，还有神手谷。我走了，给你留的这些丹药，够治10年的。就算没有出走完，你也会成为大家。不必担心我，你也珍重。相信终有一日，你的名字会响彻天南大陆。韩立，韩立，你给我记着，在厉飞羽的名字响彻天南大陆之前，我不会死，你也不许死。地方好美啊！这地方叫神手谷，
这是西轩门王门主特别拨给老夫的，当年我救过他的命。二愣子，那这以后就是咱们的家了吧？哼哼，那也得看你们俩的造化呀。哈哈哈哈哈！想要在老夫跟前待下，就要时刻当心这点。嗯，什么味儿啊？洗过澡吗？爸，哎呀，我怎么觉得我晕乎乎的？是什么意思吗？张铁，醒醒，醒醒，嘿嘿嘿嘿嘿嘿嘿，到底是年轻啊，醒得还挺快的。你在水里下什么了？仙草露，臭臭的，你们可以闻闻自己，还臭吗？先前你们身上那个不是汗，是臭味儿，凡人的臭味儿。凡人的臭味儿。男人吃五谷杂粮，日月精华吸不尽，反倒把天地污浊集于一身，当然臭不可闻呐。你们没感觉到身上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嗯，有没有身心气爽啊？二愣子，我真觉得身上有香味儿，脑袋也不沉了。啊，好像是舒坦了不少。你小子，我第一眼看见你就知道你是个有心眼儿的。有这么明显吗？你们这点小心思在我这里什么都不是。我要想救你们，还得害你们，一根手指头就行。不信你试试。不行，这样会被赶走的。谢莫大夫收留，您是我们的大恩人，以后我们一定处处听话，绝不惹您生气。不要害怕，我这么吓你们，只要你们搞清楚，在这谷中谁是规矩。我的规矩只有3条，第1条，这谷中一应事物，样样都得上心。第2条，别和外边这些蠢蛋来往。第3条，也是最重要的1条，老夫会教你们一套口诀，需要时时练习，不得忘书。如果做不到这3条，现在给我滚下山去，免得浪费老夫的时间。记住了。承诺了倒挺快的哈。好，我到家看看你们怎么样兑现。
们3个人吃6个菜啊？穆大夫，我不饿，我看你们吃。这怎么好呢？肯定是您先动筷子呀。坐下，动筷子，吃。从明天起，就是你们俩伺候老夫了啊！别再让老夫照顾你们俩。这是啥肉啊？真么好吃。不是肉，是春根。春根是啥？就树根呗。春物解体正直，入药利于毛发和肌肤。采出之后啊，半生同蒸熟，蒸熟。你还有闲心给他们洗澡做饭？赶紧揪口诀，看看有没有灵根吧。别又是些榆木疙瘩。好了，去！哎呦，莫大夫早！起床了，太阳晒屁股了。我们刚沐浴更衣完。口诀分为数层，你们要是在3个月之内呢，能把第1层修成了，就可以正式拜老夫为师，然后和戏学门其他内门弟子一样，拿一样的月营。有钱。这口诀老夫可是花了一番心血才得到的，你们要是敢外传的话，老夫饶不了你们，知道吗？不外传，绝对不外传。不识字，我就念一句，你们给我背一句：致虚极，致虚极，急死我了，真是急，我真跟你急了，哎，真是。手静堵，那是度。堵，哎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复，致虚极，手静，万物并作。师傅，把腰带解了，把外套脱了。运功给我看。无用。看你了。这手怎么像个冰块，和死人一样？致虚极，手静笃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复。致虚极，手静笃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复。啊，疼！
等！安静！太好了！总算遇到一个不是榆木疙瘩的了，太好了！以后你就要像现在一样这么努力。从今开始，你就是我的亲传弟子了。那我是不是还可以学医、学字儿？你要什么，我通通可以教给你，把最好的通通给你。师傅，张铁练习口诀也很上心。他跟这些榆木疙瘩一样，没有用。他每天起得比我早，睡得比我晚，练习口诀，他一天也没有懈怠。您再给他个机会吧。他不行的，这种榆木疙瘩，你再给他好几辈子，他都练不出来。莫大夫，别撵俺走，俺能吃苦，俺会干活，俺还会种地，可以给你洗脚，可以，可还会烙饼。我求你了，莫大夫，别喊俺走。师傅，如果您不能留张铁，那我就和他一起走。张铁，哎。不要害怕，不要反抗，安心享受老夫经营许久的这一场盛宴。重获新生的滋味真是让人期待啊！七鬼之魂。当然，这就是我原来的样子。别害怕，不会有那么痛苦的。放心，一会儿就都结束了。交给我，交给我，我的，放弃这一切，交给我，交给我，都交给为师吧。交给我，交给我，是我的，交给我，不，这是我的身体，你们都给我滚出去！他为什么可以挣脱？你不是说我用七鬼咒就可以夺胜吗？我给你的咒法只有练习4层功力，而他也修到了第4层。所以你想让我们两败俱伤，然后你来渔翁得利啊？你说呢？这个奸诈的小人，我不会让给你。他是我的徒弟。出师无益，
们各凭本事吧！他骗了我们，这是他的第6层。韩立呀，韩立呀！看来为师真的是小瞧你了。用晦而明，也是你教我的。你不愧是我的好徒弟啊！事到如此，你还有什么说的？不说了。什么都不说了。是谁呢？人家于子通，你出去之后，他说什么你都别相信，速速杀了他。人参这把毒，就用之前你来对付老夫那会儿，就足够了。还有，他怕国王。再见了，师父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咱们和师父处了这么久，从来不知道他会武功。人人都有秘密。再说那小绿萍的事，咱不也没告诉他老人家吗？师父是真把你当亲儿子疼，你还怀疑他？俺练仙甲功练了那么长时间，遭了那么多罪，挨了那么多揍，俺说啥？那能一样吗？他杀人了呀！武岩那是野狼帮的人，是七玄门的叛徒，该杀。而且师父那不也是为了救你？那就更奇怪了。我有这么重要吗？你当然重要了。师父把最好的都给了你，教你学医认字儿，那总不能是害你吧？下雨了，睡觉睡觉。张铁，张铁。难道真的是我想多了？您真的要下山啊？你的修炼不长进啊，确实和药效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我想了很久，决定还是要替你去寻找好药啊。可您的身体吃得消吗？要不我和您一块儿去吧？这，不用。张铁，你给我留在家里面，照顾着韩立的修炼。等我回来，要是毫无进展，给你好果子吃。
回去了，别送了，走了。此后的1年多，莫大夫经常下山寻药，一走就是2、3个月，一切仿佛又回到了从前平静的样子。厉师兄，我是韩立，厉师兄。你的病很奇怪，我只能用银针暂时封住你的穴位。你之前吃过什么药吗？就是这个。此物是由荷兰、西尾花、蓝银卵等20-30种罕见药物炼制，外表红色，有奇异腥臭之味。一旦服用，痛入骨髓，故名抽髓丸。这个药可以激发潜能，提升功力，但最大的问题是会透支生命，且副作用极大。我劝你还是把这个药给停了吧，再吃下去，你最多只有10年的寿命。给我一个不杀你的理由。我救了你的命，这还不算理由吗？说实话，在救你之前，我也想过可能会遭你灭口，但我也没想到你翻脸这么快。我发誓，此事谁都不会说。发誓等于放屁。师兄一定知道。我是莫大夫的关门弟子吧？那老头弟子多了，关不关门不重要。重要。我跟他学的医，你的病，我也能帮你。这药副作用极大，发作时疼痛难忍，生不如死。我即便救不了你的命，但也有办法让你好受一些。什么办法？师兄的刀还架到脖子上呢，我脑子发懵，想不起来。韩老弟，是才为兄做的不对，兄弟今日救了我一命，又发誓帮我保守秘密，算厉某欠你个人情。3日后，我会把药配好，就在此地会合。一言为定，绝无食言。险些引火上身，以后再也不随便出手了。不过，适才厉飞羽说的，师父有好多弟子，怎么从未在此见过旁人？
张姐，哎，你回来了？我，哎，你咋了？一头汗。我不赶回来吃饭吧？正好饭好了。今天都做什么菜啊？水银缸、清清饭，全都是老几样。啊。哎不，你醒了？你在这坐了一天一夜，你知道吗？我昨天早晨出去砍柴的时候，你就坐在这儿；我中午回来吃饭的时候，你也在这儿；我睡了一觉睡醒了，你还在这儿，你一动不动。我要不是叹了一下鼻息，我还以为你已经死了呢。有这么久？这个饭我来来回回热了好几次，我不骗人的。好快啊！我只是做了一个梦。师傅好像回来了，我去看看去。一天一夜没吃饭了，我怎么都不觉得饿呢？难不成是口诀的功劳？都说仙人才不会饿呢。快来！阿离，师傅不行了！你快点儿！我也不会艺术，师傅快不行了！师傅，快点儿！阿离，快！去拿水！师傅，蔡怀是你吗？师傅，是我是韩立啊！没事的啊，没事的。您吃完药就能好了。师傅，韩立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呢。哎呦！师傅，你抓疼我了。别拿地图。